兄姊妹，祝你平安。平安。我们再把圣经打到约翰福音第八章第三十二节。感谢主的恩典，我们继续来交通信心与行为并行的真意。三十二节，你们必晓得真理，真理必叫你们得以自由。我不明白真理能不能自由呢？不能自由。耶稣在这里就明明说了，懂真理的人才明白真理，晓得真理的人，晓得就是明白，明白就是已经被开启了，整个心灵心窍被打开了，心灵的眼睛被主照明了。感谢主。你小是拂晓，是不是？拂晓是天亮，是不是？你们被晓得真理，为什么在旧约经常晓谕摩西？是不是？耶和华晓谕摩西，晓谕是什么意思？谕是手谕，谕书，耶和华亲自晓谕，借着书信或者借着口谕进行叫人明白，开启人。今天保罗在以弗所书的第一章说，愿那赐人智慧和启示的灵赏给你们，是不是啊？是的。并且照明你们心中的眼睛，这个人就是明白的。明白的人对真理他就不疑惑了，不明白的人对真理就开始产生疑惑，是不是啊？他自己不明白，他带一群不明白，瞎了眼瞎都叫你们。被神晓谕，被神开启的人，他就明白了。你们必晓得真理，你们必明白真理，真理才能叫你得以自由。没明白真理的人，他就没有自由，在哪里呢？耶稣在这里涉及到晓谕真理，明白明白真理，不明白真理就在罪恶里头。所有犯罪的就是罪的奴仆，奴仆是不能永远住在家里的。所有犯罪的人也都在律法以下，因为在律法以下的人就在罪恶以下，是不是啊？所有犯罪的都是罪的奴仆。后来又说，犯罪的就是违背律法，违背律法的就是罪。这就说明，在罪恶以下的人脱没脱离律法呢？这不是我说，是圣经说的。脱没脱离律法？罪的以下没有，没有，没有。你看，他们在猜疑耶稣说的话。三十三节，他们回答说：“我们是亚伯拉罕的后裔，从来没有做过谁的奴仆。你怎么说你们必晓得真理呢？”耶稣回答说：“我实实在在的告诉你们，实实在就诚诚实实的告诉你们，是不是？”耶稣说，我实实在在告诉你们，所有犯罪的就是罪的奴仆，奴仆不能永远住在家里，儿子是永远住在家里的。你看耶稣说了这么一个绝对的真理，只要犯罪，所有犯罪都是罪的奴仆，罪的奴仆就不能做神的奴仆，是不是？我们这群人是从罪里得释放的人才能做神的奴仆。罗马书，把这先隔上，先看罗马书第六章。罗马书的第六章，从十六节开始看，这是怎么样呢？我们在恩典之下，不在律法之下，就可以犯罪吗？有许多人误解这段经文，是吧？我们在恩典之下，不在律法之下，就可以犯罪吗？这里边说断乎不可呀。这里边说一个断乎不可是肯定的。是不是？而那些人是怎么的？很多的人是怎么的？断乎可。他怎么说断乎可？那个犯罪什么时候犯的？耶稣宝血什么时候洗？耶稣宝血有功，永远有功效。有这句话吗？圣经有没有耶稣宝血永远有功效这句话？没有。哪里来的？人编出来，人给自己犯罪找一个什么台阶？找一个台阶下，这是台阶，是不是？这边明确地告诉你们。怎么说呢？这是怎样呢？我们在恩典之下，不在律法之下，就可以犯罪吗？断乎不可，断乎不可是肯定不可的，是完全不可的，是一点都不犯的才可能。听明白吗？那要想一点不犯就可，必须不是我去活，只要我去活就是不可能不犯。这里边断乎不可，什么叫断乎不可？绝对不可的。一点也不行，我今天犯，明天不犯，后天犯，大后天不犯，这叫不叫断乎不可？不是。什么叫断乎不可？绝对不
断乎就是断绝的意思，是不是？断乎不可就是绝对不可，是吧？坚决不可，肯定不可，听明白吗？而现在这个人他把这个圣经都怎么理解，全歪理解了，是不是？想靠肉体还在律法下，还想不犯罪还犯罪，嘴里说的话和实际上经历的正好是矛盾的，所以他没有真正的明白主的话是什么。这里说断乎不可，往下看，岂不晓得你们献上自己做农夫，顺从谁就做谁的农夫。是因为一个人顺从一个人吗？一个人一会儿顺从罪的，完了就犯罪；一会儿顺从义的，就做好事，是这么回事吗？好，我们看，你们献上自己。刚才说他已经卖给罪，献给谁了？献给罪了。罪了，献上谁？把旧人献给罪，做罪的奴仆，以至于什么？死。是罪的公价乃是什么？死。旧人因罪而死，心灵却因义。又把这个献给谁了？献给义了，献给义了，是不是？你献给谁？这个献给神，做什么的奴仆？义的奴仆。这个献给罪，做什么的奴仆？死。做罪的奴仆。献给什么？献给律法，做罪的奴仆。献给恩典，做义的奴仆。献给谁了？不，这就叫你们献给谁？那今天这个已经卖给罪了，卖给罪了，献给谁了？肉体献给罪，因罪而死；心灵却因义而活。所以上帝叫你因罪而死，是不是？叫你背十字架，耶稣叫你背十字架，上吊生命，是不是？上吊哪个？献给罪的。你可别，我这肉体一会儿献给罪，一会儿献给义。他是讲两个人，献给两，一个献给罪，一个献给义的。所以你们献给，就这样，怎么样呢？说你们献上，岂不知，岂不晓得，就是不明白。岂不是明白你们献上自己做奴仆，顺从谁就做谁的奴仆。顺从谁？顺从谁？罗马七章怎么顺从？第七章第二十五节，顺从谁？怎么顺从？用两个人顺从两个律，旧人顺从罪的律以至于死，心灵顺服罪义的律以至于因我们的主耶稣基督得永生。你乍看那句话，你说哎呀，就是说，我献给谁做谁的奴仆，我要这个肉体献给罪就做罪的奴仆，要献给义就做义的奴仆，一会儿好一会儿坏的，不可能是这样。救人因罪而死，因为献给罪的；心灵因义而活，因为献给义的。听没听懂？听懂。我再说一遍啊，我这看见吗？看见。我的灵不属肉体的。肉体卖给罪了，应当跟与基督同死，是同活。同死。心灵献给基督了，应当活是死。活。心灵因义而活，身体因罪而死。身体献给谁了？献给罪。献给罪了。心灵献给谁了？献给义了。因义而活，这圣经话就不会矛盾了。当你解释我一会儿献给罪了，一会儿献给义，一个人来回献，一个人改良改善，改好了。就献给义的，改不好就献给罪，是这样吗？现在咱们是凭信心献，好不好？好嘞。好，咱们看第二十五节，感谢神，靠着我们的主耶稣基督就能脱离了。怎么脱离的？这样，我以内心顺服谁的律？我肉体倒顺服谁的律了？两个顺服啊，看你会不会顺服？两个顺服，那肉体就顺服谁的律了？跟基督同死，应不应当？应不应当？接不接受？是喜一喜是因罪而死，是喜是死？死。罪是灭绝是救活罪身？灭绝罪。啊，到底看罪是灭绝？第六章来再看，往前看的，怎么才能怎么处理这个问题？是死啊。第六章第五节到第七节。找到吗？看看怎么顺服的呀。也许个人解释这段经文一解就错呀。一个人又顺服罪的律，又顺服义的律，行吗？这种处理方法本身是错误的处理方法，是不是？发霉的饭一会儿好了一会儿坏了，是不是？能不能吃？我们看第五节一直到第七节，我们这在他死的形状上与他联合，
是不是？也要在他复活的形状上与他联合，是不是先在死上联合，才能在复活上联合？是，是先死后活，是先活后死。先死后活。对，这不是我教，圣经教先在死上联合的人，才能在义上活，是不是？先在死，才能再复活；不在死，没有办法在复活上联合，因为耶稣先经历死，又先经历活。那学生不能大过先生，仆人不能高过主人呐。这耶稣讲过的话呀。是吧？耶稣经过了死里复活，我们今天也必须借着死里复活，新人的复活的生命展现出来的能力，展现出来的荣耀，是不是？好，看这节经文，第六节，因为知道我们的旧人和他同钉十字架，旧人是钉十字架，是跟耶稣学习。钉十字架，十字架。你看现在整个教会的天天看着肉体，一看有过半的洗一洗，不让灭绝，要死要洗一洗。用什么洗？用耶稣宝血后涂一涂，涂哪个人？涂肉体的膀臂，对吗？对。肉体是因罪而死啊！刚才咱们查好几节经文了，是不是？死是活，死。哪个活？心活。哪个死？肉体死。看好了啊、哦！你现在有注意，你一会儿丢掉了，什么都丢掉了。边走边拉了，边走边拉了，拉到家什么都没有了，是吧？边走魔鬼边在那抢去，别动心了，别管你把道从你的心里给你抢走了，你没有这道你就完了，你听明白吗？你现在不是为别人，你为你自己，好不好？好嘞。你现在就为你自己，个人都为自己，好不好？听这道就一定是为自己听的，别为别人听，别给别人戴耳朵。有的人一听道就往别人想想，你看他不好。好不好？就给别人听的，是不是？现在让你给自己听，好吗？啊，你看这人听，根本不是我说的。与主联合是先在死上连，再复活上连，对不对？是不是？不在死上连，他也没复活，他献给神行吗？不行。没在罪上死，不能在义上活，对不对？对。是不是在罪上死才得以在义上活？我们的肉体因罪而死，心灵因义而活，对不对？对。这里面就多次多方的小读啊，有的人不注重这经文，看完了忘了。我看完了绝对不忘，你信不信？我看完这经文绝对不能忘，就是哪怕我看一个最新的经文，看完了我就不忘。你知道在哪？那经文我一找就找。感谢主。那你怎么能知道呢？那我就知道。那你能不能告诉我们秘诀？我告诉你秘诀，咱信是吧？我信这句话，这句话就是。我把这句话像十五年不信。我什么时候看了就不忘，就像你。这最好办的，你就记着信，是不是？就信这句话。信也这句话就是我的了。你要没信的话，这句话不是你的。这个生命呢，我把这话变成生命，不是变成字，我记住了，记住了不是你的，你听明白吗？记住啊，记住，记住不是你的，信这句话，把这句话消化掉，就是我的生命，就是你的了。你回家故意信，记住我爸哪个是我爸，我记住啊，走走卡给他绑架起来，我忘了谁是我爸，是故意的吗？不是故意的。那你爸就是你爸，是不是？你认识你爸，你就记住他了，是不是？你在这出去转转，感谢主的恩典，再继续往下看啊。神告诉你先哪个在先，你就哪个在先，先死在先，是不是？是。基督也先死在先，这叫效法基督。我们也先死在先，先和他同死，再跟他同葬，再跟他同活，好不好？好。你看这上面就这么教的，从第一节一直教到这个地方，就这么教的。有的人就没注意这经文，是不是教我们用什么方法？信主之法不是用立功之法，用立功之法你记不住圣经。什么叫立功之法？我得记住啊，使劲记，我使劲背，你背吧。神的灵是灵啊，你用灵才能记住，你用脑袋背都背脑袋里，到处就都掉了，是不是啊？进脑袋里头就掉了，要进生命中间能掉吗？阿妹，我把这句话已经成为我生命了，
跟我的生命，把这句话跟我的生命融合在一起，它能掉了吗？不信你试试，来，你查证明，我再下个棋，看看咱俩谁气得过来。嗯，行不行？你敢不敢？你敢不敢？啊，比试一下。不敢。真的，你看我的圣经上有什么？来，把你的圣经给我来，把你的大圣经给我来。我就拿你的圣经，我现在都没有。你就跟着讲吧，你看我的圣经上有没有什么特殊记号？我们再看啊，第六章，第六章啊，我们看这第六章的经文。先看第六节，因为知道我们的旧人和他同钉十字架，使罪身灭绝。使罪身灭绝的目的好，不再做罪的奴仆啊！你罪身没灭绝，罪身一个劲犯罪，你说你没灭绝，你不把罪身灭绝了，天天在罪里活着，你怎么服侍神呢？啊？这不很明显的吗？还得假装你不犯罪啊，你不犯罪啊，你敢说你不犯罪吗？上帝叫你犯罪的灭绝那个犯罪的生命，你没给灭绝，你没在与主的死联合，没联合上，你还问你不犯罪啊，你敢说你不犯罪？你说你不犯罪那叫自高自大，是不是啊？这里面怎么教的？借着洗礼归入基督死，先与他的死联合，使罪身灭绝，叫灭绝罪身。罪身不是天天洗，而是灭绝的，是的，是不是？灭是什么意思？完全绝是什么意思？没有没有。我跟他决裂了，绝根了，把他连根刨出去，把罪身给他消灭掉，是不是？好，不再做罪的奴仆。好，这个产罪的工厂，我应当把那工厂，比如说日本鬼子就产那个什么呢？天天产那个毒气炸弹，天天炸中国人，一炸就死，就一死就几十万人就死了。你说你怎么办？把那毒气炸弹连那个工厂产毒气工厂给他什么？炸掉，炸掉，好不好？使他不再产毒气，这样呢，他才不能害中国人，是不是啊？那现在你就是有人受害者了，就在这里头，还把这事当好事了。我这啥时候犯罪啥时候洗呗，耶稣宝血永远供应洗呗。对眼了啊！这里面告诉我，好，不再做罪，什么罪是灭绝，就不再做罪的奴仆了。下面第七节了，因为已死的人是脱离了罪呀，这是绝对的真理。你要信这话，就是绝对真理，你不能怀疑啊。他让你死的，他让你凭什么死？凭信心死的。这样你向对看，自己已经什么死了？对对对，在罪上死，就得以在什么上活？义上活。简不简单？简单。哎呦，太简单了！你看，就这么简单，你将来就拿一本圣经，就站在这里就可以讲道。你信不信？信。你能领受着，我把这个道讲给你，你能领受着，你里边就有线路了。你里边整个是一条线，谁也没有办法把你那条线给你打乱的，他怎么打打不乱的？因为神给你在里边画了一道线，在你心灵中间画了一道线，谁也打不乱的。阿门。所以你站在那里讲道，有主的能力，是不是？有主的聪明和智慧。感谢主。不用编，不用累得够呛的，有的人预备讲章累死了。你信不信？他累不累啊？我就发现有的人不知道轻省。你要这样的轻省，我得讲好几年，就这么站着就这么讲，一天四讲，一天四讲，就这么讲。我说网上传就那么多讲，是不是啊？不用那么费劲，就像自己站着讲，自己用自言自语的讲。不是自言自语，你得讲真理，圣灵在里边引导，又感动你，你讲出话带着能力的，是不是？根本不是你自己自言自语想。好，再往下看啊，咱们看，先。不是这个步骤是什么？先与主的死联合，再与主埋葬联合，再与主的复活联合。他死了，我相信我跟他同死了；他埋葬了，我相信我和他同埋葬了；他复活了，我相信我和耶稣基督一同复活了。这就联合着，因为已死的人就脱离了罪。不管撒旦怎么攻击你，怎么拿罪迷惑你，只要有罪，你告诉我在罪上你就死了。记没记住？你就好了，下回你就今天上帝就在你心里就动工，百姓因罪得赦就知道救恩了。
对不对？你看看路加福音第一章第七十七节是不是这么说的？先罪得赦，先罪先除掉，好不好？好。罪除掉之后了，因为罪是我们和神之间的拦阻，把这罪除掉。除掉完了，没有罪的人，一人的和神俩随便交通，是神的好朋友，神的什么话都跟你说。他没有一样隐藏不跟你说的。他没有留下一样好处不给那些真正信他的人。好不好？好啊。这是真的。你要想被上帝好好使用，你真的服下来，把圣经的话变成我的生命，好不好？他说的话我不把它当成一种儿戏，我就是真的。他说是真的，他是诚信真实。我们今天讲话也是诚信真实，我们信的也是真，所以我们讲的就真，信的假，讲的就假，是不是啊？信的有限，讲的就有限，信的是无限，神的道本是无限的，所以他无限的灵充满了我们。阿门。好，往下看。谢谢。往下看，现在因为知道我们的旧人和他同钉十字架，旧人怎么处理？同钉十字架。同钉十字架。心灵怎么处理？怎么处理？先心灵先洗净，旧人同钉十字架，罪是灭绝，不再做罪的奴仆了，是不是啊？希伯来书把这些隔上，再看希伯来书，雅各书前面希伯来书，希伯来书第九章第十二节到十四节，心灵怎么处理，肉体最深怎么处理，这圣经讲的特别清楚，特别你把这经文都放上特别明显，十二节找到吗？并且不用山羊和牛犊的血，乃用自己的血，只一次进入圣所，成了永远赎罪的是几次？一次。用谁的血？耶稣的血。牛羊血多次献也不能赎罪，因为牛羊的血是影子，是不是？是的。基督只一次献上他的身体，就叫我们成圣了，是不是？是的。并且不用山羊和牛犊血，乃用自己的血，只一次进入圣所，只是什么意思啊？单的意思。只单单的一次献上就可以赎多少罪？永远的罪，永远的罪，成了永远赎罪的事了，永远赎罪了，你才有永生。赎半点罪你就半生，赎一点罪你就一点生，赎永远的罪你就有永生。阿门。所以我告诉你们，这些信靠神儿子之名的人，你们已经有永生了。阿门。因为你相信我，永远罪被赎净了。阿门。永远的罪被洗净了。阿门。这不能骗人呐，这主说的话，主还能骗人吗？有没有永生？那边说你有永生了，告诉你那罪还有一半没洗净的，信主以前那个洗净，信主以后还没洗净，傻瓜一个，也不看圣经。洗没洗净？洗净了。洗净，心灵是借着一次就洗净了，所以重生了我。这个是借着一次就洗净了，耶稣一次献上他的身体，是不是啊？就洗净了，并且不用山羊和牛犊的血，乃用自己的血，这一次献上成了永远赎罪的事了，永赦了，永不定罪了。如今那些在基督耶稣里就不定罪了。只要在基督耶稣里就不定罪的。什么叫在基督？就是我相信耶稣住在他的里面，是不是？他不神不定他罪就不定我罪了，不定耶稣罪就不定我罪了，要定耶稣罪当然就定我罪了。这现在不定耶稣罪，已经从死里复活升了高天，坐在父神的右边，我住在基督耶稣里边，也坐在父神的右边了，相信吗？肯定吗？肯定。确定吗？确定。能不能丢？不能丢。听没听懂啊？你得看圣经怎么说的，是不是？圣经是绝对的真理。我讲了这么多道，你们要上网上就认真听，听上十天，一连听上十天，试试看，好不好？你试看你有什么，你整个有什么变化？你整个这个人好像是带到乐园里头一样。耶稣说：“今日你要与我一同在乐园了。”在待乐园，不是单对着十字架强盗说你要与我一同在乐园，也对我们所有信他名之人说的。你在乐园，你高高兴兴，那高兴从心里发出来的，特别特别喜乐，不是外在扭大秧歌那种的，是不是像东北扭大秧歌那种的？外在的肉体中间一时的火热，
是不是啊？我说这句话，弟兄姊妹，不知道你能理解了不是？你以后你真的明白这真道，你回去欢喜欢乐吧。耶稣说，这是神悦纳人的喜年，现在正好是神悦纳外邦人的喜年呢。听明白吗？将来以色列进入千禧年，我们现在是神这个喜年是以色列不要的，叫外邦人得着，是不是？神悦纳人就是喜年，这是路加福音里提到的，是不是？外邦人的喜年呢，你还不高兴吗？有的人为什么不高兴？没明白，明白了肯定高兴了，不明白肯定不高兴了，是不是？不明白像谁欠他八万吊子，明白马上欢欢喜喜而出来，平平安安蒙恩膏，信不信？这以赛亚书里是不是这么说的？好，再往下看啊，再往下看，希伯来书第九章十三节，并不用山羊和牛犊的血，乃用自己的血。是不是、啊、并不用山羊，第十三节，若山羊和公牛的血并母牛犊的灰撒在不洁人的身上，尚且叫人成圣，身体洁净，何况基督借着永远的灵将自己无瑕无疵献给神，他的血岂不更能洗净你们的哪儿？心。括弧里面什么？良心。良心洗没洗净？洗净了。岂不更能洗净？血是洗心，别洗肉啊！肉是与肉身、肉体连、肉体先行，是与基督同定死架，记没记住？记住了。能不能丢？千万不能跑丢了，是不是啊？魔鬼就会把那个道给你偷走了，那是个贼，魔鬼就是贼，天天偷盗的。这里边怎么说的？并且不用山羊和牛犊的血，乃用自己的血，只一次进入圣所，成为永远赎罪的事，你就肯定这句话，永远赎罪了。好不好？好。下面说，若山羊和公牛的血，并母牛犊的灰撒在不洁人身上，尚且叫人成圣，何况说身体洁净，何况基督借着永远的灵，将自己无瑕无疵献给神，他的血岂不更能洗净你们的心，除去你们的私刑，先洗心，后除私刑，才能侍奉神，是你们侍奉永生的神吗？问吧，是不是？先洗心，后除死刑。死刑不是洗，是除。心是洗，死刑是除。那救人和救人的行为是除。我行为不好了，是除啊，是洗啊？除。你得看好，他如果是洗的话，他当时就在这句话里就能说，又洗心又洗行为。主啊，我行为不好，你用宝血厚厚涂，就会这么说。他是心是洗的，死刑那个肉体那个死人里边发出的行为，旧人里发出行为是洗，这是除。看到神的羔羊除去世人罪名，一个洗的是除，听没听明白？那死刑是往下除，那罪身是灭绝，对不对？那地上肢体要致死，是不是啊？那个属肉体的生命要丧掉，对不对？成没成立啊？成没成立？洗净了心什么感觉？洗净心你马上有个感觉，什么感觉啊？喜乐平安。喜乐平安。还有呢？还盼望。还盼望。来看第十章第一节，从现在开始就与罪无关了，心被洗净，耶稣血已经洗净，与罪有没有关了？没关了。有什么感觉？肯定有一种，你心里肯定有一种说不出来蛮有荣光的大喜乐。阿们。是的。这种喜乐从哪来的？我们看律法既是将来美事的影儿，不是那本物的真相，总不能借着每年常献一样的祭物叫那近前来的人得以完全。律法是影，不能完全，是不是？若不然，献祭的事岂不早已指出了吗？就没有献祭了，是不是？因为礼拜的人良心既被洁净，就不再觉得有罪了。律法不能洁净良心，总感觉到有罪，因为牛羊的血断不能除罪，是不是？因为公牛和山羊的血断不能除罪，所以总感觉到有罪。那这里边说礼拜的人良心要被洁净，良心现在洁不洁净？洁净。良心洁净最明显一个就是不觉得有罪了。对。
因为里边的人良心极为洁净，就不再觉得有罪了。良心极为洁净，十四节是不是说良心洁净？九章十四节，良心洁不洁净？下面看，何况基督借着永远的灵，将自己无暇无耻献给神，他的血岂不更能洗净你们的良心？原文做良心啊、哦。下面除去你们的死刑，才能使你们侍奉永生的神，这正是侍奉的，对不对呀、啊？不再做的女罪的奴仆了，是不是？良心即被洗净，有什么感觉？不再觉得有罪啦，不再觉得有罪，怎么侍奉神？有时候不会祷告了，怎么侍奉神？第十章就告诉你怎么侍奉，用什么心来侍奉。二十二节，耶稣给你撒进良心了，这个亏欠已经给撒进去了。你现在不亏欠了，谁给你撒的？主耶稣给你撒的。二十二节找到吗？并我们心中天然的亏欠已经撒去了。已经是什么意思啊？过去是，现在是，将来是，哪个算已经呢？过去了，已经撒去了。就当存怎么样的心啊？清水，身体用清水洁净了，就当存诚心和充足的信心来到神面前呢。存这几个心，充足诚心和充足心，怎么侍奉神了？用心灵诚实了，是不是？撒没撒去？撒去了。主啊，亏欠你，好像你啥时候不亏欠呢？你活在地上就亏欠神，主啊，我亏欠你。这亏欠被没被耶稣撒去啊？这良心上的亏欠撒没撒去？怎么撒的？借着耶稣的血撒进去，是不是、啊？好，第九章第二十五节，天天献血行吗？啊，天天洗肉体行吗？好，二十五节，如果这样，他从创始以来就必多次受苦了，但如今在这末世显现一次，把自己献为罪，献为祭，好除掉罪，就一次就除掉罪，除掉罪了，是不是、啊？往下唱，按照定命，人人都有一死，死后且有审判。像这样，基督既然一次被先担当了多人的罪，担没担当？除没除掉？洗没洗净？洗净了。你看，这里一共七个一次，够不够完全的？完不完全？七个一次。下面说，将来要向那等候他的人第二次显现，并与罪无关啦。乃是为要拯救他，你要与罪无关，怎么拯救你？耶稣今天晚上来，你预没预备好呢？预备是与罪有关，是与罪无关了。耶稣说，所有犯罪就是罪的奴仆，奴仆不能永远做家。你能不能进去天堂，就在一节了，好不好？他在十字架上洗没洗净你的罪？洗净。除没除掉你的罪？除了。是不是？这里面很，你与罪有没有关了？没有。如今那天在基督耶稣里还定不定罪了？不定罪。定罪的人进不去天国，不定罪的人才能进去天国。说奴仆不能永远住在家里，这就耶稣那句话就应验了。所有犯罪的就是罪的奴仆，怎么样才能不犯罪呢？从神生就不犯罪了，是不是啊？是的。不从神生就永远犯罪，听明白吗？在律法下就一定犯罪，在恩典下就一定不犯罪，听明白吗？这些罪过既已赦免，不用再为罪献祭了，不用管罪的事，神就跟你这么立约，你要这么信的，上帝开始跟你立约了。好，看，开始立约，十六节，十六节啊。十章十六节啊，十章先从十节开始看，找的吗？我们凭着旨意，靠耶稣只一次献上他的身体，就得以成道。不是你献，是他献；不是献你的身体，是献他的身体。只一次献上他的身体，就得以成圣。他献身体，使我成圣；他做事使我得益；他做事使我受益。他献身体使我成圣，不是我献身体，是他献身体我成圣，好不好？好，成没成圣？成圣。真成圣了，假成圣了？真有这个敬来假的，真的，你得把这个救恩建立在基督的身上，不能建立在你的身上。
因为我现身体，我现身体能成圣吗？我的身体不是现，我的身体是死，罪是灭绝呀，不是现我的，是现他的，是不是？只一次献上他的身体就得以成圣，献谁身体？弟兄们，我以神的慈悲劝你们，将身体，没说谁的身体，他就说我把我自己的肉体献上，我肉体是现是灭绝？灭罪身是灭绝，是献上？灭绝罪身，肯定的说。灭绝，这里面献的是他的身体，是献我的身体？献他的身体。现在就需要信心，明明是我的身体活着，看不见他的身体，他的身体就在我里面，吃晚餐的时候告诉这是主的身体，你答应这是主的身体，将来就那个长大献上，好不好？就那以撒那个身体献上，那以实玛利那身体就要被赶出去，听明白吗？先赶以实玛利是献身，先献以撒，赶出，先把以实玛利就是我们的旧人先赶出去，然后再献以撒，以撒应许生的，我们里边也有一个应许生，那个从神生那个献上，好不好？好，这就是神喜悦的，这用信心献，不凭眼见，就凭信心，死也凭信心死。我现在死在旷野，已经埋葬了，活着的已经不再是我。阿门。敢肯定吗？敢。敢确定吗？确定。是绝对的吗？是绝对。绝对你得着了。阿门。信是得着的，阿门，就必得着。永恒界就是信是得着就必得着。阿门。不是我看见，我不用看。信就是所望之事的事理，未见之事的确据。他看见了看不见的主啊，这就是摩西的信仰，是不是？如同看见了看不见的主，信就是这样信。信仰不是信所看见的，是信所看不见的。你死，现在我没看见我死，我就接着心里，我就相信我死了。阿门。是不是？我的罪身还在这站着，我就相信灭绝了。阿门。基督还没看见，我就相信现在活着是谁？阿门。基督在我里面活着，好不好？好。把看见的我信死了，看不见的主信活了。阿门。把看见的信看不见，把看不见的信看得见。阿门。神是看不见，如同的看见的看不见的主；人是能看见，如同的看见，如同看不见的看得见的人，是不是啊？我这能看见的信没有了，死了，哪去了呢？跟谁同死的？跟基督同死的。听没听懂？听懂了。就这个地方是最关键、最关键的，是不是啊？你看，你要如果有这样的信心，这就是。你要活着被提了，哎，不尝死未叫被提了，是不是？有的人说这是尝了死味，咱们这个死是信死的，用信心死。凭眼见是我在活着，凭信心是主在活着，是不是？是。你看这次上帝就叫你凭信心，活着的不再是我，明明还是我活着，就叫你信，活着的不再是我。这样的信心是上帝悦纳的信心。阿门。明明耶稣没来，以诺说看呐、啊。以诺超时间看着主带着他的千万圣者降临了，就要这个信心。你说你少受多少苦吧？你要是这样信，你少受多少苦？全是借着信心把这件事成全完的，在信心上建立长城，一切因信心做成的功夫。你的信救了你，就照着你的信给你成就了。你说神多好啊！我们没死在十字架，算我们死在十字架上了。只要你信，神就跟你这么立约。你虽然没死，但你相信耶稣上十字架，你跟他同上十字架，算你死完了，算你死过了，算你已经埋葬了。你没埋是不是？耶稣埋的。我把耶稣身体看成是我的身体，就等于你埋了。听没听明白？明白。就叫你这么信，就在信心上建立。我告诉你，这时候你的心里是一定是开了花的。阿门。你这样听见到了，你的心里一定是开了花的心。阿门。你乐得不得了了，所以是欢欢喜喜的。就是在假如遇见了逼迫，遇见别人就抵挡的真道，你也是欢欢喜喜。阿门。就是在患难中也是欢欢喜喜，因为患难生忍耐，忍耐生老练，老练生盼望，盼望不是羞耻，是不是？圣灵将神的爱一下就浇灌在我心里，我现在得到神的爱，不用自己肉体使劲爱，跺着脚的爱，咬着牙的爱，你爱不说，是不是？好不好？ 好。圣灵将神的爱浇灌在你心里，好不好？好。比你自己靠肉体使劲憋出那爱强，你憋出还假的，还是伪装的，主还说你这假冒为善的人，要除去一切的假善，是不是？把这一切东西全部除掉，不是你自己装出来的，你只要凭信心，这一切事情都成就在你身上，神就这么应许，他必要这么做，好不好？好，再看，
再看，还是第二十八节，九章二十八节。像这样，基督既然一次被先担当了多人的罪，将来要向那等候他的人第二次显现，并与罪无关，乃是为拯救。与罪无关才拯救你，拯救义人。耶稣第一次来拯救罪人，灭绝义人。耶稣第二次来拯救义人，灭绝罪人。你要是罪人，就是被灭绝的对象。你今天必须成为义人，好不好？好，因为耶稣已经上十字架了。你必须借着耶稣上十字架这件事除掉自己的罪，好不好？好好好，除掉，除掉，真除掉假除掉，除掉了，除掉，真的，敢肯定的，除掉。有的人呢，嘴说除掉了，说反过来呢，我老讲的那不对呀，那什么呢？你看，这就是圣经，这就是圣经就这么说的，是不是？我不能给推翻，因为这是真理，是不是？不再觉得有罪了。没有罪了，因为神已经立约，神立约说，你只要这么信着我，就不再纠缠你了，我就不再纪念你的罪行和你的过犯，就咱俩立约了。好，看第十一节，十一节成没成圣？十节成圣了啊！靠耶稣几次先成圣的？一次。十一节，凡祭司天天站着侍奉神。屡次献上一样的祭物，这祭物就不能除罪，所以你罪总感觉到有罪。能除罪的耶稣来了一次就把罪除掉，就不感觉到有罪了。当基督献了一次永远的赎罪祭，就一次就永远赎罪了，行不行？行。你承认吗？承认。你能接受了吗？能受。但基督借献了一次永远的赎罪祭，就怎么样了？就在神的右边成了。成没成？成了。他成了，你成没成？成了，我也成。他做成了，在你身上成没成？成了。他这个成了是在哪儿喊的？他在十字架上。十字架上喊。那他现在成完了多长时间了？两千多年了。他现在在哪儿了？在天上。到你那地方你还过不了这关，还没成。你想干什么你？你是想好，是想坏？好啊，想好与神，什么叫与神同行？他做哪你就信哪，他脚步走完了的地方你就跟着走，就顺着他后面这个脚印就往前走，好吗？好。他说成了你就成了，你得着了。阿门。他要说没成，那你就相信没成，好不好？好。他说成了，他说已经完成了，往下看。但基督献了一次永远的赎罪祭，就在神的右边坐下，从此等候他仇敌成了他的脚蹬，因为他一次献祭便叫他得以成圣的人永远完全。你得没得以成圣？得以。现在他献祭你完全，不是我献祭我完全，你献祭永远不会完全的。听没听明白？听明白。他死我活，他献祭我完全，好不好？他献身体我成圣。他一次下来说又一个一次，因为他一次献祭便叫他得以成圣的人永远完全。圣灵也对我们做见证，因为他既说过，主说那些日子以后我与他们所立的约乃是这样，立约了，看立约的，你得必须记住上帝立约是用什么立的。现在立约了，看谁能记住这约啊。假如今天这个占这个房子，说这房子就是你家的，赔偿200万，就赔偿这个200万，跟你立了合同了，签了合同了，是不是？你能不能记住赔偿多少钱？能记住，能记住。200万，是不是？能记住。你忘了？你忘？这个月上有条件，是不是？在某年某月某日你要搬离这家，政府要占你的房子，然后给你200万，你同没同意？你同意了完之后给你钱的时候，我忘了我这个，我忘了给多少钱了，能不能忘？姓啥忘没忘？啊，能不能忘的？男的女的忘不忘？吃饭没吃饭？中午吃饭忘没忘？这能忘吗？这根本就没办法。上帝现在立约，现在就讲立约的凭据。我与他们所立的约乃是这样，看看要立约了。看，
我要将我的律法写在他们心上，是他写的，不是你写的。那经义就写在我们心上，这就是律法没废掉。经义就是爱放在我们里面，圣灵将神的爱浇灌在我心里了，律法放没放进来？是不是放进来了？是。又要放在他们里面，以后就说放完了以后，立完约了之后呢，就说了，我不再纪念他们的罪愆和他们的过犯，记不纪念了？不纪念。不纪念，为什么人纪念？人向罪看，就自己的活着。你看我这又犯罪了，是不是？是。犯罪在罪上活，是不是？是。下面还有，这些罪过既已赦免，就不用再为罪献祭了啊！教会为罪献祭的多不多？多。整天为罪献祭，是不是？因为他没明白呀、啊，是不是？是。就不用再，这是约说的，他不纪念罪愆了，也不纪念过犯了，是不是？神自己说的。假如有一天他纪念了，你怎么办？你手里拿这合同是不是？这是你说的，是不是你的合同？神呢、啊？你跟神家讲讲你。哎，假如他要纪念你，你得说呀。你别纪念我，纪念就纪念吧，纪念就纪念吧，反正也纪念了就纪念。他跟你立的约就是叫你拿凭据，拿到谁的凭据？拿到神的凭据。神故意的把凭据交在你手里，看谁能抓住这凭据，是不是？他说不定罪的。就是不定罪的，他是信实的，他才能拿这个约。但人总害怕定罪是什么意思？咱不说别的，就是肉与灵交战的过程，心里想成善，肉体没做出来，肉体作恶了，这恶你有没有害怕？害怕过了吗？害怕。这里面明告的坦然无惧的。重生得救的人是坦然无惧的，没重生的人就需要畏惧。就在希伯来书第四章就提到两件事，一个需要畏惧，一个需要坦然无惧。什么样的人坦然无惧？就是已经得到救恩的人坦然无惧的来到神桌前，为了得连续蒙恩惠，上帝要把恩惠多多的赐福给你。看第四章第一节，一个是需要畏惧的。什么样的人需要畏惧呢？希伯来书第四章第一节，希伯来书第四章第一节，我们既蒙下，既留下有进入安息的应许，是不是应许啊？就当怎样呢？畏惧，免得你们中间患有人似乎是赶不上了，是不是跟不上了？什么叫赶不上了？对，主走的路他跟不上了，他落后了，是不是？似乎是赶不上。原因是什么？没有信心与听见的道相调和呀，没调和到一起去。道是道，他是他，道和他就已经分离了，分家了。这就叫预着的同居。预备了灯，有没有油啊？没有油，这多可怜，多可怕呀！好，再看第四章第十四节，这是已经进入安息的人需要坦然无惧的，找到吗？我们既有一位已经升入高天尊荣的大祭司，就是神的儿子耶稣，便当持定所承认的道。那这个道持没持定？你承不承认这道是真的？承认是真的，持不持？持定是把持住，是不是？是把握住的意思，别丢掉，是吧？就得便当承认所持定所承认的道。因我们的大祭司并非不体恤我们的软弱，肉体软弱神体不体恤？体恤是吧？他曾凡事受过试探，与我们一样，只是他没有犯过罪。我们软弱，我们有罪，但是他不定罪的。你得这么信，是不是？我们有许多过犯，也没成为义，是不是？因为他立约不是用我的过犯立的约，他立约上有没有过犯？怎么说的？我不再纪念他们的罪愆和他们的过犯，是不是把过犯刨在外了？故意就把过犯和罪愆给你刨在外。他说我不用过犯给你立约，但人今天追究的都是过犯。约上是不是这么记的？他把过犯和罪愆是不是刨在外面？不让你注重这个罪愆和过犯，是不是这么的？恐怕你注重这个罪愆和过犯，他把什么？最先是吧，就约瑟看到别人隐私了，没有去告诉他，没有举报他，这属于最先。最先是代表隐而未现的，是不是？什么叫最先？
就是引人危险的。还有什么？他一约上就把这两件东西给他什么？抠出去了，我不纪念了，是不是把他抠出去？听没听明白？听明白。他不纪念，约上不纪念，他就下面再去说《罗马书》第五章，《罗马书》第五章。你别注重过犯，你把过犯看成是不好的，把它看成是赶不上上帝的恩赐，所以上帝在前面说，后面就应，前面胡，后面就应，是不是？约上那么规定的，我们看第五节，从第五节往下，第十五节啊，不是第五节啊，只是过犯不如恩赐啊。你告诉过犯大是恩赐的，恩赐的，恩赐的。你看这里面告诉你，他为什么他不纪念你的罪前了和过犯了？所以他就把过犯看轻了，轻看过犯，所以只是过犯不如恩赐。他叫你注重恩赐，是不是？你要忽略救恩，就没办法逃罪了。听没听明白？听明白。过犯不如恩赐，比不上恩赐，是不是？是。若因一人的过犯，众人都死了，何况神的恩典与那也因耶稣基督一人恩典中的赏赐啊，就一人就能有赏赐。就一人，不是因我，是因耶稣基督一人恩典中的赏赐，岂不更要加倍的领到众人吗？加倍是多少？很多的。因一人犯罪就定罪呀。上帝，你现在看啊，就用两个约，新，我讲新旧两约，不知道有弟兄怎么听，旧两约。有听有没听到？心就两回，上帝按约定罪，不按你这个人的行为定罪。前约亚当犯罪，你根本都没犯呢，你就被定罪了，在母腹里就有了罪了，是不是啊？生下那天就有罪，是不是因为你犯罪？是因为亚当犯罪，你借光了，借谁的光呢？借亚当光。今天耶稣就在十字架上，你跟耶稣就借光了，借什么光？义的光。旧约里因亚当一个人犯罪，全世界人都被定罪。新约因耶稣基督一次在十字架上的义行，全世界的人都在基督耶稣里不被定罪，不被定罪的，这是不纠缠的过犯和罪前了。如果你不信，就用这个来立约。你不信被定罪，你不信什么？耶稣已经不定你罪了，用这个来立约。那洗净你的罪，你信不信？信。那不信定罪，定什么罪？定不信的罪。他洗净了人的罪，你没信呐？被定罪了。为什么耶稣说招生多，选生少？简不简单？简单，就是简单是最麻烦的。简单的，这圣经简单就简单，太就麻烦就麻烦在简单上。往往越容易得到，人越不去得呀。简单恩典白给的，白给那不行，我得加上点什么。这一加加完了，是吧？这一加加，加加糟了，是不是啊？那卤菜点豆腐，它是一目相一目的，是不是啊？是。你把那豆腐里再放点水泥，再放点湿，这白灰，是不是啊？你再放点敌敌畏，吃了不然没吃好，没吃饱，反而吃死了，是不是啊？是不是啊？是。他得一物降一物啊，他就是这么给你规定的。前约一个人叫人死，后约一个人叫人活。前约一个人被定罪，后约一个人得一次一行叫人成义。是不是啊？在亚当里就得死，在基督里就有。你看你在不在里？神设立一个地方就是在基督里，前约一个地方就是亚当里，在亚当里众人都死，在基督耶稣里众人就都活。就看你在哪里，在方舟里头就不被淹死，在方舟以外，洪水活活把你肚子给你灌饱。是是，你好人也给我灌饱。进方舟的不一定就都是洁净的动物，有洁净有不洁净的，洁净不洁净，只要进方舟就活着。阿门。只要不进方舟死。是你再好的人也得淹死你。是的，方舟门就敞开，就让你进，你进不进？不进死了。新约设立耶稣，你进不进到基督里面？进到基督耶稣了，不被定罪。是的，不进到基督耶稣了，罪已经定了。就这么简单，所以太简单了，所以就很多人容易忽略，是吧？就太简单，难就难在简单上，难就难在恩典上，恩典都白给的，他很容易就被人忽略了。所以希伯来说了，忽略了这么大的救恩，怎能逃罪呢？就越难，叫你守，你说难不难？叫你规定这些律法规条，叫你守，难不难？难。新约上帝说，给你简单，看谁能守，给你简单，不用你守的，你只要信就得着，信是得着，就必得着。阿门。哎，有的人就是得不着。
因为是得不着个原因，是因为太简单了，白白给人眼睛得不着。圣经难就难在这个地方。简不简单？简单。简单。又容易又简单，就被人丢掉了。是的。丢掉那些人都是很糊涂的人，是不是？他也不详细查看圣经。我往下看啊，往下看。上帝跟旧约亚当立了一个约，把人带到罪里；新约又跟基督，就借着基督这个人又立约了，使我们凡在基督耶稣里都不被定罪。好，再看十六节，因一人犯罪就定罪，也不如恩赐，又提到不如恩赐了。恩典中的赏赐就叫恩赐，是不是？原来审判是由一人而定罪的，神审判不是由你定罪，是由一人，前面有亚当，后面有基督。就按一个人，你信基督就不被定罪，你不信基督就被定罪，就按一个人定罪。你必须解决，鸡蛋解决就这一个人的问题。我现在在不在基督里，就按一个人定罪。恩赐乃是有许多过犯而什么？什么叫恩赐啊？啊，恩赐啊，恩典中赏赐就是有许多过犯成义。这就是说，什么叫恩赐？谁问你什么叫恩赐？你告诉他有许多过犯而成义。为什么有许多过犯能成义呢？因为神的他这个怎么能成义呢？因为神立约的时候不是用罪愆和过犯把这两个过犯和罪愆给我刨掉了，在立约的时候就把这两件事给刨出去了，就不按照罪愆和过犯待我了。主，你若纠察罪孽，谁来斩得住？主，你若纠察罪孽，谁来站得稳？这唱都会唱，是不是、啊？比我都会唱。在应用的时候就应用不上，是不是、啊？就唱会应用吧。这约呀，不是光看了，看完得应用，是不是、啊？神在约里不纪念我们罪愆和过犯，是不是他自己写的？啊，他自己是不是他自己提出来的？是他自己主动跟我们立的约，而且他自己在写在圣经上，我不再纪念你们的罪愆和你们的过犯，把罪愆和过犯从约里都刨出去了，就不要你担忧罪愆和过犯这两件事了，好不好？好嘞。大不大？大。恩典高不高？高。恩典这个爱长不长过高深呢？长过高深。丢了，为什么丢了？简单呢？容易啊？轻省啊，随时随地就给丢了，是不是？你要给丢了，上帝把你命拿走，现在谁丢了就要谁命，就这简单的，谁丢了就要谁命，听没听清楚？你要吗？你说你在这教堂，你听一听，那跟你讲死，是不是跟你讲死啊？信体换换信息出来，我说不了，哭哭啼啼的。为什么进去的眼睛是个正常眼睛，回来是肿的像个桃子，是像桃子，像个烂桃子，它不是像个好桃子，眼睛肿的哭的，是不是啊？没指望了，完了，这么多的罪呀、啊，神都纪念了罪，这罪怎么办呢、啊？我的倒空吧，认清怎么倒空也没有，也倒不空，是不是、啊？是啊。你垃圾桶怎么倒空的？他是垃圾桶，谁叫你倒空的？哪地方叫你倒空了？圣经有倒空认清这句话吗？你在网上攻击我的都是，我好不用倒空认清了，是不是、啊？不用倒空认清了，你听这话，我说倒空认清在哪一章哪一节，你给我发过来呗，能不能找着？找着，一定找不着，他根本就没有这句话，你说你上哪去找吧？啊？哪有倒空认清？你能认清吗？还？截断除掉三四，你老祖宗三四代的罪，你老祖宗在哪犯罪？你还没生过，你怎么知道他在哪犯罪呀、啊？他砸烂截断三四代的罪，有这句话吗？你这人都坏到极处了，叫弟兄怎么一天憋呀？想，直想，想你老祖宗的罪，是不是？看你老祖宗在哪犯的罪？你老祖宗天天心思意念的罪，你能想清楚吗？啊？耶稣在哪这么教的？是说中评我了啊！十家强盗在哪儿盗工认罪？我在哪儿做了杀人？我怎么杀的人？我在哪个时间段？在用什么杀的？有吗？没有。
你看都根本都没，所有人在圣经四福音中间你找，你看哪个罪人到耶稣面前人家道同人情，一个摊子被抬到耶稣面前的，马可福音第二章那摊子是抬到耶稣面前的，他门前呢没有空地可站的，都是人，耶稣在房里一讲道，是不是啊？是的，这进不去了，四个人把那搭梯上房子，上房子把那摊子拽到房上去，把他开始歇吧，歇吧，是不是啊？拆家房子，完了之后把那四个角那个最上那个褥子，把那摊子坐在中间往下梳来，是不是？这需要信心的，四人同心合意的，这是同工啊，把那摊子抬到主耶稣面前，四人的同工要把人抬到摊子，属灵的摊子抬到主面前，他就可以得医治了，是不是啊？到耶稣面前，耶稣见他们的信心，从来没说见他们在那道同认亲，傻不傻瓜一个？有那话吗？耶稣见他们的信心说，小子，你的罪赦了。他没谈到罪的问题，一个罪一句罪也没有，一个字儿都没有的。耶稣说：“小子，你的罪赦，拿着你的褥子走吧。”信本身就是悔改，有的人吧，光信了不悔改不行，他把信和悔改分家。耶稣说：“天国近了，人人都当悔改，信福音。悔改是信福音，那是个逗号，后面信福音，它是一句话，他把它改了，他把分开了。”悔改是悔改，信福音是信福音，信福音不等于悔改，悔改不等于信福音。完了，耶稣说信的人就不被定罪了。你这傻瓜一个，有的人就听人骗的，你那骗他怎么？你跟他讲真道，他听不进，我听不进去就好了，是不是？你讲真道，他听不进去，讲假道一听就进去，这就叫掩耳不听真道，却听信荒谬无凭的话呀。你讲真的，他不听啊。这是给你生命的，你得生命了，我并不得什么，我来的是把道传给你们，是不是啊？我不是要求你们好处，什么也不用给我，你要今天给我多少好处，你不来信这个道，咱俩没有关系，咱俩没有关系。我可不像有的人那些个人就脑袋钻个尖往钱里盯，往物质界盯，我不是盯钱，我要盯钱的话我做买卖也行啊，我这么多年做买卖不行吗？我又是演员，我出去跑穴不行吗？而我现在我不出去，原因就是因为主呼召了我，我得到这个使命感，神给我这个使命就是把这个真道传遍到地底，现在已经是遍地开花了，有的人还在那装傻呢，还不来接受这真道呢，这遍地开花你看不出来，全世界全中国各地连世界上很多的华人都能听着这个真道啊，传到网上就对整个这个华人有影响，有一定的影响力啊。我巴望着，我也祷告求主啊，把我这个讲道变成经文，就会传到国外，所以所有的国家都能听懂。阿门。英文是世界的整个的通用语言，是不是啊？但愿有一天上面兴起这么一个人，听见这道你就得释放了，你就不累了，你就进入安息，歇了自己的功。因为上帝巴不得人歇了自己的功，不愿叫人跟上帝俩抢着来，你歇了功了，做功的果效就随着你了，就有果效了。当你不歇功的时候，没有果效的，因为只有死的人才歇了自己的功，是不是啊？一死的人就歇了自己的功，这做功的果效能力就来了，果效就来了，好不好？好，感谢主的恩典，因为神就是在这样在圣经里给我们的。好，咱们再看，还是十六节啊，神按照几次定罪，我就得解决几次的罪。他按照一次一人犯罪就定罪，我去解决我犯罪去，正好弄反了，是不是？就像打拳似的，人明明要打我的鼻子去，我现在去我哪赢？傻不傻瓜？那谁要在哪定罪你就在哪打，对不对？我用耶稣基督的救恩就把这个定罪这个地方就打过去了，好不好？打拳也是一样的，人往哪的拳帮着就跟你面门打来了，你还不跟他扛过去，你还能挺肩打，完了我哪手什么按照膝盖，他不打你膝盖，他打你哪呢？致命的地方，是不是啊？傻不傻？这里边神按一人犯罪就定罪，
对不对？神在旧约里设立方舟，设立避难所，设立逃城，只要逃进去的就得国，那都是预表。神在新约设立个耶稣，逃到基督里去不定罪。如今那些在基督耶稣就不定罪，就不定罪，肯定是不定罪，就是不定罪。谁说什么你也咬住，不定罪了。阿门。你就别活了。阿门。魔鬼说怎么不定罪还定罪呀？你瞅那娶姊妹能不定罪吗？净是过犯。撒旦推我后面，经常记着说，如今那些在基督耶稣里就不定罪了。因为是生命圣灵的律在基督里释放着我，使我脱离了罪和死的律。我已经脱离了，脱离两个律，脱离罪和死的律。是生命圣灵的律在基督里释放我，使我脱离两个律，罪和死的律，脱离了，我跟罪无关了，行不行？我跟死也没有关系了，我跟地狱没有关系了，我跟撒旦魔鬼没关系了，我跟神有关系了，我跟福乐有关系，我跟咒诅无关系了。听没听明白？明白了。你得肯定，就照你信心的程度，你怎么信就给你怎么成就。你要不相信神这个救恩，你想，哎呀，天天还神还得听我罪呀，哎呦，我害怕呀，哎呦，天天，哎呦，就天天就在那里活着，那就照你的信心给你成就吧，是不是啊？神是你的，是，你相信他是你什么，他就是你什么。阿门，是的。神是你的福，你相信他是我的福，那就是你的福。阿门。神是你的事，你相信他还要定我罪，那就定罪，就按照你的信给你成就。听没听懂？听懂啊。就这么简单，对不对？你要相信他不定罪，那就不定罪。你信着他了，他是我爸，他是我天上神，他不能定儿女的罪。哎，这就成功了。这对神多好啊！这就像和父亲跟儿女之间的关系一样，他那么爱儿女，他不能定我罪。哎，就照你的心，信约就照心，谁能信？信的人不被定罪，我信的人罪已经定。为什么定罪？因为他洗净了人的罪，你没有相信，所以定罪呀。定什么罪？定不信的罪。他洗了你没信，他洗净了人的罪，你说没洗净，被定罪了。他说是，你说非，定罪了。他说已经洗净，你说没洗净，正好跟真道相反，真道就变成利剑，就把你杀了。听明白吗？他说是的话，你要迎合道，不要叫道迎合你。听明白吗？不是道迎合你，是你迎合道。不是道随从你，是你随从道。不是你祝福神，是神赐福你，好不好？好。听没听清楚？听清楚。不是你给神干什么，是神要给你做什么，你要我为你做什么？你想想看，都是耶稣做成的。耶稣为你死，耶稣要替你活，不都全权吗？基督在你心里行神所喜悦的事，这全圣经话，希伯来书的第十三章就这么说的，二十节就这么说的。基督帮你行神所喜悦的事，你都不干，你自己来的累够呛，累完忙碌半天还是个罪人，信一辈子主，做了一辈子罪人，他就觉得罪人谦虚。罪人圣洁，罪人好，罪人敬虔，是吗？这对吗？你细想想看呐。那要罪人好，耶稣还来叫你因信诚义干什么？为什么要提出因信诚义这件事？这个真理呢？啊，哪个好？义人好，罪人好。义人好。义人进天国，罪人进天国。义人进天国。犯罪的是义人，是罪人。罪人。清楚了吗？好，再往下看，还是第十六节。十六节说，因一人犯罪就定罪，也不如恩赐。原来审判是由一人而定罪，不是由多人定罪，是由一人，前约一个人，新约一个人。听明白吗？神设立两个人，前约一个亚当，新约一个基督，就看在哪里。是吧？恩赐乃是有许多过犯而成义的。为什么许多过犯？因为神约上定的八个过犯待我，我有许多过犯也不能定罪。抓没抓住？抓住了。这约我都给你找着了，我可以给你找出两个，八章一节经文，在十章一节经文都告诉你，不再纪念他们的罪愆和过犯。为什么不按过犯待你呢？因为约上已经提出了神把这约啊，在约上把这两个过犯和罪愆给他弯出去了。听没听明白？把它拨出去了，这不算在约之内的。你有过犯也不影响我们之间的这个约，是不是？上帝看中的是约，看谁守约。是。
谁守约谁就赢了，谁违背约了谁就被定罪。好，各位都签署。魔鬼叫迷惑你，就叫你注重什么行为，注重过半。上帝今天告诉你，看你听魔鬼的是听神的话，你是注重行为还是注重约？注重亚当的一次过半，耶稣一次一行，还是注重你自己的行为？你一掉在自己的行为中间，你正中魔鬼的诡计了。第十五章二十二节，看到没有？在亚当里众人都死了，照样在基督耶稣里众人也都要什么？在基督里众人复活，在亚当里就死，在基督里就活。神就设立两个地方，前约一个人，新约一个人。新约是基督，前约是亚当。你在亚当，只要你在那里住，你就死定了。你在肉体里你就死，你靠肉体行为你就死。在亚当里，现在我没有亚当，我现在就住在肉体里，你说是不是等于在亚当里？在亚当里众人死不死？死，就都得死。你要靠肉体行为，你说你得不得死？得死，得死啊！你要靠信心住在基督耶稣，在凭着他的约守约，上帝跟所有人立下的永约，就看谁守约。当吃晚餐的时候说：“来，姊妹，这是基督的身体，是为你掰开的，你接不接？”阿门，这是基督的身体，是不是？来，姊妹，这是基督的血，是为你流出来的。阿门。你吃了基督的身体，又喝了耶稣的血，表明今天基督的身体在你里面，基督的血也在你里面，更换了你原来那个血，是不是？更换你原来的身体。我这个身体血肉之躯不能承受神国，在你未死以前，上帝先把天上那个软件给你放在里面。给你放血，给你放着，把身体放着，好借着这个身体和这个血承受将来的天国。不是借着这个肉体承受天国，血肉之体不能承受天国。这明说的，下面就说血肉之体不能承受，在你没死以前，必须把这个给你预备好，给你预备好了。他说他给我们预备了身体，好不好？好，这身体是无瑕疵，我这身体父女生，他那身体同着女生的，我这身体属土，他身体属灵的，道成的。是不是？我这身体是有瑕疵，他身体无瑕疵；我这身体有残疾，他的身体一根骨头没折断。阿门。是不是？我这身体是必死的，他的身体不死的；我这身体有罪的，他的身体是无罪的，是不是？我这身体是有限的，他的身体是无限的；我这身体是什么？软弱的，他的身体是强壮的。阿门。我这身体是什么？男人的后裔，他的身体是女人的后裔。是不是？你这能比吗？天上的身体要给你换上，你不干，你非靠肉体的去行这好事，你行吗？行了，耶稣来，你也行不出来。为什么给你换身体？为什么吃晚餐？有的人吃晚餐到现在都没明白什么意思。给你换身体，证明你的身体不行，不能承受天国。上帝才把天上的耶稣拆来，接着在十字架给他分割了，给大伙瓜分身体，给大伙瓜分血。把天上，因为神呐、啊，那个生命他是不能死的，所以他就叫耶稣就道成会死的人，把他神那个生命分给我们。他那个肉身是神成了肉身分给我们的，我们才能进入永恒和永恒并存呐、啊。以马内利就是永恒并存的意思，神与人同在了，与永恒并存，借着耶稣这个肉身叫我们每个人与永恒并存呐、啊。不是借着你的身体，是借着他的身体，是不是？哪是借着你的身体？你想想看呐，借着你的身体，你的身体是不能承受神国的。所以上帝在你未咽气以前，未死以前，未离开这肉身以前，给你具备个天国的身体啊，给你具备个天国的生命啊。有了这两个生命，我的身体渴了不行，饿了不行，冷了不行，累了不行，骂一句还不行，打一巴掌还不行，这身体受条件限制，没地球没有吸引那个吸引力了，人就跑到宇宙空间去了，是不是啊？是不是啊？是。神今天给我预备了天国的身体，还没死我就确信我的身体，基督的身体已经在我里面，还没能死以前我就相信的基督的生命已经在我心里。阿门，阿门，好不好？就叫你这么信，这就叫信是得着的。阿门，就明白。我已经得到基督的身体了。阿门。你得到基督的身体，掰的时候你得到基督的身体才能管你叫肢体呀、啊，你单独一个人不能叫身体呀、啊，单独一个人叫什么？叫肢体，
大伙在一起叫什么？身体，听明白吗？眼睛鼻子合在一起才叫身体。你要单独出现一个，它不能叫身体，它叫肢体，听明白吗？听没听懂啊？好饭留在后头，明天再讲。